刚刚所提到的，从外部连接回家里的 NAS 行动 APP， 那是不是要记很多的网址或是 IP？ 我想大家如果有加过站或者使用以前的 NAS 就知道，你想要从外部连到的时候，你要做很多繁琐的设定，网络设备、开 port、申请一个网址，或者是你就要记一堆奇奇怪怪的 IP， 这么多数字，大家还要花脑力来记吗？透过 MyQNet Cloud， 大家不用再花这种时间浪费在这种地方。我们之后都可以替大家做好设定，家里的 router 透过 MyQNet Cloud， 它会自动帮你做好所有的设定。甚至现在就算没有支援 UPnP 的 router， 我们也可以帮你做好。你只需要注册一组 QID， 透过这个 QID 呢，就可以直接很方便连接到家里的 NAS。无论是在外地、出门旅游、出国出差，随时随地你都可以连回来。也要记住你的 QID， 并且我们的 QID 也支援了中央管理多台 NAS， 因为很多人可能跟我一样，公司有一台 NAS， 家里有一台 NAS， 那么多台 NAS， 如果你一一设定、一一记录，你要记多少组 IP、多少组网址，透过一个 QID， 所有的东西都在一个管理页面下，方便你们做集中管理。另外，这是一个私有云端，大家选择私有云端最担心的就是安全性问题，不用担心，你们的档案不会存在我们公司内部，我们的伺服器也不会记录，不用担心隐私权受侵犯。另外，我们支援 HTTPS 2048bit 加密功能，你的安全性我们都替你们考虑到了。另外，我们也可以透过订阅的功能来订阅朋友的 NAS。刚刚所提到，你可能想要关注朋友 NAS 的动态墙，它的图片墙更新哪些东西。透过这种方式，我们也可以加入朋友，让你的 NAS 有越来越多丰富的功能、丰富的应用，甚至变成一个交友圈。最后，相信大家如果去大陆洽商、出差、拜访客户，都有遇过这个问题。大陆它的网络非常封闭，它管制我们非常多的东西。首先，到了大陆，我就没有办法连上 FB。但是呢，我们的 MyQNet Cloud 支援 VPN 的功能，你只需要买一台 NAS， 在大陆的时候，它就可以直接做一个跳板。你不用再担心我们的网络被封锁，不用再担心去了大陆好像与世界失联，你的朋友都不知道你到哪里去了。再来，让我们来实际上看一下页面。这边就是我 MyQNet Cloud 的登录页面。登录过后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管理我的账号下面多台 NAS。里面多台 NAS 的档案，通过直接点击，我就可以进去。如果你在外地出差，有资料需要，只要找个地方点击进去，选择一个档案。比如说像我们现在以 sample 来做的示范，点击档案，选择 download。资料就下载到你的电脑里，就是这么的方便。再来回到我们的投影片 ，QSync， 大家有 NAS 最常用的东西就是备份。不过呢，备份有个问题，就是你需要自己来做这件事情。但是我相信大家忙着跟人家谈生意，忙着工作，你有时候就是会忘了备份这件事情。QSync 很方便，它可以自动替你同步。什么叫自动替你同步呢？只要讲一个东西 ，Dropbox， 我想大家多少会用过或是听过，因为 Dropbox 就是这么方便，它可以让你自动备份档案。不过呢，同样的 Dropbox 公有云端设备，同样的问题，隐私性、安全性，我想。
大家可能习惯把资料用 Dropbox 来同步，不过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些东西可能是研究资料，可能是报价单，可能是公司开发文件，这些东西价值连城，里面都是商业机密，放在 Dropbox 上安全吗？会不会被人家拿去使用？我怎么知道这个骇客入侵是外部的还是内部的？如果你使用的是 QSync， 这台 NAS 就在自己家里，只有自己可以来控制它，不用担心被别人给入侵，你也不用担心会有没操守的员工来盗用。另外 ，Dropbox 它提供的档案空间有限，你如果空间不够的时候，它就开始跟你要钱，每年年费缴。如果是企业用途，它以账号收费，越来越多的账号，这些都是成本。如果有一台 NAS， 自己建立一个私人云端，那不是很好吗？并且随着现在台湾的网络环境越来越发达，中华电信最新的方案，上传下载100 Mega， 我们不用再担心流量不够。买一台 NAS， 架起来后，除了自己、亲戚朋友、公司同事、商业用途，全部在这样都可以做解决。现在就是一个架设私人云端的好时间，因为环境已经成熟了，服务我们也都替大家准备好。QSync 可以让我们自动同步各个装置内的档案，无论是家里、办公室，或者是你的手机上 ，Windows、Mac、iOS、Android， 我们都有支援。所有东西都自动替你做好备份，不用再担心资料遗失。好多年前有一个新闻，一个博士生读了6年，他快要毕业了，不过呢，他的实验室遭窃了，他的电脑被偷走，他所有的研究资料、论文全部都在里面。因为这样子，那台电脑不见了，他就毕不了业。如果有的在 NAS， 所有资料都替你做好备份，你不用担心你的电脑在外面洽商工作的时候损坏了，重要资料不见，因为 NAS 里面都会留一份。再来，就算我们把电脑上的资料给删掉了 ，NAS 内都会替你保存。现在时代进步，大家买电脑都讲求轻薄短小 ，Ultrabook、MacBook Air。但是呢，它同样为了轻薄短小，它都搭载了 SSD 硬碟。SSD 硬碟基本款128G。你关了 Windows， 你关了 Office， 一些软体关上去后，其实已经没有多少空间了。有了 NAS， 你再也不用担心空间不够的问题。另外，我们现在支持最新的多版本控制，高达64个版本。多版本控制可以让你们如果不小心把档案给覆盖掉，或者是不小心档案被删除掉了，都可以把它救回来。不用担心你的重要资料因为这样子的遗失，或者是删除造成遗憾。甚至从我们 NAS 内的资源回收桶内所删除的资料，同样也可以救回来。您的资料重要性、安全性，我们都替到各位想到了。我们比你们更在乎你们东西的安全。我们所使用的技术是一个差异传档，它只会传送不同的部分。第一个可以节省频宽，再来它不会占用太多的空间。64个版本，你的档案不会变成64倍大，空间可以做最有效的利用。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 demo 好了。进入 File Station， 在我们的左边栏拉到下方。好，直接拉到左边下方 QSync 里面，在这个地方我们已经放了一些资料，比如说
QTS 的发表会的资料，因为公司很多同仁在做修改的时候，可能会不小心把档案做了修改的覆盖，但是它的档案是错误的。这时候你旧的资料是不是就被盖掉了呢？没关系，在这个地方我们所有版本都有留下来。比如说我选择一个10月7号的版本，80KB， 我只要选择还原。这边可以选择你要还原到哪个地方，我们选择原路径。还原过后，大家可以看到档案已经回来了，你不用再担心重要的资料被同事给覆盖掉。再来，如果不小心资料被删除掉了，我们也会有做保存。在更多功能里面，我们点开显示已删除的档案，在这里选 Presentation。资料虽然被删掉了，我们同样也可以选择一个版本。点击后，按还原，还原到原资料夹，切换回去原来的页面。大家可以看到 Presentation 这个档案就救回来了，你不用再担心资料不小心被误删，或是资料遗失，或是被盖掉。所有东西只要想要救回来，在这边我们都可以替你做保存。最后讲了这么多，因为今天时间有限，我没有办法一一把所有的功能介绍给各位，实在非常遗憾。不过呢，因为旁边后面都还有 demo 区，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，我们都会在那边替大家做解答。今天很谢谢各位，谢谢嘉莎。